另外我们做父母当中啊，你要求哪一个女生啊非爱你不可，那就可以求了，她一定会爱我。怎么求呢？你是红色的莲花里面的花性，用108个花性，在你在做父母的时候抛入父母炉当中，然后用半圆形的父母炉，半圆的父母炉是敬爱法的父母炉，半圆红莲花108个蕈丢到这个花蕈哈，然后丢到炉里面，念着那个女生的名字，就得到敬爱。但是有一点呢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有邪念的，啊，这个附魔，那么我修的是这个女的，108遍。第二个附魔，爱染明王附魔，我修另外一个女的，108遍。我再修另外一个女的，108遍。再修另外一个女的，108遍。你还是这样子做的，这个就是有邪念的。修了不能得，有不好的念头的，你对他不是非常的啊，只是想爱染而已了，啊，想这个想染而已，不是爱，不是真正的爱。真正的爱不是这样子的，真正的爱是非常珍惜的，非常珍惜的真爱，那是真正的爱。啊，师尊特别有一个爱情观哦，跟人家不一样。如果你爱那个女的，你真的是非常的爱她，你就不能够伤害她，要懂得这一点。如果你非常爱，但是你又伤害她，对不起，这个师尊并不欣赏。师尊的爱情观是这样子，你爱这个女的，你就不能伤害她，女的也一样，女的爱一个男的，你就不能伤害她。我非常的爱你，但是我又非常的恨你，为什么？你既然爱那个女的，你就只能够爱，不能够有恨。一个女的爱一个男的，也只能够有爱，不能够有恨。我的爱情观是这样子的，所以当那个女的，这个本身她并不是100%的心在你身上，她另外的这个女的，另外有一个很爱的人，她非常爱的人。师尊的意思是这样子讲，你只能够祝福他，去祝福他，去爱他，就不能够伤害他，还要去祝福他，这个才是真爱。因为他跟别人在一起比较幸福，跟你在一起并不幸福。那个时候你只能够祝福他，你既然爱他，就只能够祝福他，不能嫉妒吃醋，还是做出非常凶恶的事情，那个都不是真爱了，那是假的。这种假的爱情在这个世界上啊，所有的人当中多得很。但师尊讲了一句话，师尊是指于真正的行者，是真正懂得真爱的。如果一个女的她并不爱你，她跟别人会比你更幸福，你就要尊重她，而且去祝福她，而且很高兴的跟她分手，这个才是真爱。你如果不是这样子啊，就没有资格当爱染明王。
黯然冥王也是这样子的啦。所以我们讲说正的跟邪的就是在这里，你很爱那个女的，那个女的离开你，你就很恨她，而且要伤害她，泼硫酸啊，什么什么动刀动枪啊，或者把对方的情敌给他干掉啊，或者叫他全身都烂掉啊，这个都是不太好，不是好现象啊，不好的，应该想去祝福才对。我想这是今天世尊讲的这个世尊的这个爱情的观念。七十岁啊，师尊七十岁讲爱情的没有关系的。七十岁啊，就讲这个爱情都没有什么关系的呢。确实就是这个样子。应该呢，这是理所在，站在理上面来讲是对的。啊，不像我们一般的世俗人啊，世俗凡夫那一种。假的爱，那种假的爱是不正确的。真正的爱是尊重对方，尊重对方的选择，祝福对方，祝福对方的选择。所以真正的爱是要珍惜，而不是有仇恨的，连一丝一毫的仇恨都不可以有。所以呢，我们这个做 fire offering 做敬爱法必须这样子做的。